然后要出发喽。回味两年，回味两年。回味啊！是录影哦，哈哈。啊，好吧，我看好笑哎。学会在相信之前多一点武装，我没有忘记何为互相，只是习惯在拥抱之前多些观察。什么是真的，什么是假的，什么是对，什么是错，长大后的我们什么都不知道。来自天真世界的一名叛徒，谁会告诉我那是正确的路？隐藏你的笑，你的哭，喜怒哀乐别人看不清楚，那就对了，这就是大人必备的技术。我是来自天真世界的一名叛徒，勉强的融入这谎言堆砌的国度，掩饰每个错每个误，试图成为人群中最安全的中枢，毫不孤独。什么是假的，什么是对，什么是错，长大后的我们什么都不知道了。我是来自天真世界的一名叛徒，谁会告诉我这是正确的路？隐藏你的笑，你的哭，喜怒哀乐清楚，那就对了。哦，这就是大人必备的技术。我是来自天真世界。Keep in touch.
三小队。我们十四小，你们全都听好，你们这群小蛋糕，赶快向着尾巴跑，快向四小问声好，我们就是四小，哈，林北小多，啊，林北小多，哈哈哈哈。Oh my god， 惨死了，我们差点完蛋。这音响哎，他这一段呢 ？Oh my god！ 我靠，开始，这萤火超赞。哦，瑞珍超赞，祈福仪式，注意哦。好，我们给他加一个那个超完美的那种，有那种电影感的弹珠，就有那种女主角的感觉。完美结束，完美结束，看好。哈哈哈哈哈！传至，有点觉得哭爆，看到这个，就慢慢的回忆直接涌上来。